救命！你也有什么时候也有人能帮我擦嘴？是什么感觉？救命！什么时候也有人能帮我擦嘴？是什么感觉？ 我又要一个小炒汤圆，一个酸汤鱼，一个荷兰豆炒香肠。几个人？我一个人。能吃完吗？我吃得完。你再要一个水蒸蛋，鲫鱼豆腐汤，然后一个拍黄瓜，可以了。确定能吃完？吃不完我会打包的，老板。老板、嗯，你要好好攒几回。嗯嗯 来来来，来喝一个喝一个。喝一个谢谢。这是我们的招牌，吃了鱼喝了鱼汤很幸福的。这个，嗯，没有。谢谢。嗯，嗯挺好吃。嗯，你、嗯嗯、再尝一个。好。好，我今天已经当了一天的助理了，我也算是实现了人生梦想了。 已经干的很不错了、啊，不要想太多。从明天开始呢，我要更加积极主动一点。嗯，我万一明天还是很紧张怎么办？嗯嗯、你嘴角都有，救命、啊！你也有。 什么时候也有人能帮我擦嘴？是什么感觉？救命！什么时候也有人能帮我擦嘴？是什么感觉？我又召唤你了。什么时候有人也能帮我擦嘴？是什么感觉？ 你又听见了？这算哪门子麻烦？不就是没人帮你擦嘴吗？你声音可以小一点 <coughs>。我跟你说过了，下一次无论你再以什么理由召唤我，我都不会帮你了。更何况是擦嘴这种。擦嘴怎么？只是擦嘴，我又什么时候也有人能帮我擦嘴？<我>是什么感觉呢？<coughs> 萧弟，你看他怎么了？你没事吧？怎么了？撞到人了，你撞开！别拍！快快快快！你不要拍！ 这下可以了吧？冤<逆>你，肖无你你有病吧？忘恩负义，平白无故的传送过来，抓住我的嘴就是一顿乱擦，我还要给他道歉，见不见呢？ 第一次召唤是他被卡在路边，第二次是他面临危险，第三次却只是在吃饭。但如果不帮他，就会像紧箍咒让我头疼。这一切太诡异了，这其中一定有什么规律是我没注意到的。或许是他根本没跟我讲实话。什么鬼仙子？ 给我弄来这么个大魔头，吃我的，住我的，我还要忍受他的脾气，我这日子可怎么过呀？啊！痛！我怎么连个可以依靠的肩膀都没有？我，救命啊！我也太惨了。 又听到我说什么了？你别动手，有话好好说。别杀我，我我什么都不想了，我再也不想问了啦！我求求你了、啊，我肯定，我,我。